春日宴上，长公主请了得道高僧为众人摇签纳福，最后一支姻缘签落在了我和一位姑娘的中间。几个好友都看向我的未婚夫。燕州，全京城谁不知道你跟知微的婚事？都定了5年了，这签都急着催你了，还不赶紧把婚期给定了？订婚期，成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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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楚公子，这恐怕不合礼数。夏姐姐她……拿好。这位，我瞧着这根姻缘签的位置，确实离温姑娘更近一些。按理应该归她所有。离她更近。楚彥州，这签明明就压在我的衣角上，你难道看不见吗？不过就是一根签，何必在大庭广众之下计较？下次我单独为你求一根更痛心的。下次，楚大人，你每次都说下次。今儿个是长公主的宴席，别任性让人笑话。楚彥州，你当真以为你我之间还能有下一次？楚彥州那家伙一推再推，明摆着是不愿担责任。楚彥州不肯娶你，多的是人想娶你。新的婚事已经说定了，是忠永侯府家。这么快就定在半个月之后？这门婚事，他楚彥州不结，我们结。楚大人，半个月之后我的婚宴，恐怕来求签的人就不会是你了。楚公子，这根姻缘签还是还给夏姑娘吧。夏姑娘，我并不急着嫁人。温姑娘这么说，倒显得我好像恨嫁似的。是啊，整个京城谁不晓得我夏之薇最中意楚大人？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，哪怕在旁人婚宴上，我也当众问过你。什么时候？这位，你老是笑着说别急，楚彥州，你是当真不着急，还是压根儿就不想娶我？温云墨手里拿着姻缘签，这签既然掉到了你跟前，那就是你的，哪有本该属于你的东西，却要你拱手让人的道理？这位，别胡闹了。你要是真喜欢这根姻缘签，下个月端午节我特意抽出空来，带你去兰阴寺求一根更合心意的，怎么样？不要了。什么？我说我不想要了。我乏了，去后面歇息片刻。楚公子，居然离得那么远。温云墨坐到了楚彥州身旁。这位温姑娘的父亲只不过是个6品小官，按理说是进不了这公主府大门的，谁让人家有楚大人亲自领着呢？这位，那根姻缘签明明就压在你的裙角上，明摆着该是你的。既然他想送出去，那就由着他吧。那温云墨来京城的这2年，3天2头就能同楚彥州碰上面，天底下哪有那么多凑巧的事儿？连我都瞧得出来，他一门心思要攀高枝。楚彥州他是眼瞎了吗？知薇，你跟我实说，就非要嫁给楚彥州不成吗？长乐，今儿是长公主府里的宴席，图个热闹最要紧，别被这些扫兴的琐事搅得不痛快。宴会结束散场，长公主府大门外。来，走吧。当心点。知薇，我送你回府。走吧。还在为方才的事不痛快？楚彥州，这只镯子是你中举之后拿头一笔俸禄买的吧？总共才值3两银子的廉价物件，我居然一戴就戴了5年。楚彥州，今儿个温姑娘头上插的那只上等的羊乳玉簪，你应该也瞧见了吧？你要是喜欢那种式样的，我改天再买一只给你就是了。再买一只，所以她头上那只果然是你送的。楚彥州，
你喜欢上他了是吗？你在瞎说什么？你到底是什么时候对他动的心？是2年前你替生病的我去祈福，却和他初次相遇的时候。还是1年前你去帮我争绸缎，正好扶起被撞倒的他的时候，又或是3个月前你陪我去放元宵花灯，却正好误上他在为母亲祈福的时候。楚彦舟，我甚至后悔，要是不让你替我做这些事，你是不是就不会遇到他？我们是不是就能一直在一起了？志伟，我对你到底是怎样的心思？难道你心里不明白吗？楚彦舟，你还记得我小的时候，母亲找人替我算过命，说我的命里有一道坎儿，得在20岁生辰之前成婚，才能化解。下个月初7就是我的生日了，这个月26是个吉利日子。楚彦舟，我们成婚吧。志伟，不过是江湖术士随口瞎编的话，你居然还信以为真？这种没种没据的话，也值得你记挂到如今。我信，所以你只需回我一句，你愿不愿意娶我？志伟，成婚是一辈子的大事，我早就应允过要给你一个风光的婚典，绝不会叫你受一丁点委屈。可眼下离你生日只剩半个月，样样都没准备妥当，实在是太过匆忙了。志伟，我刚进户部，根基还不顽固，再等一等。等我这一番升了迁，有了官职撑腰，我一定风风光光迎你过门。这套头面首饰太配你了，可惜我眼下积蓄还不多。志伟，再等等，等我再多攒点银子，买下那处你中意的宅院，我绝不叫你受委屈的嫁我。5年以来，我从豆蔻年华等到现在。志伟，我全都是为了咱俩的将来。楚彦舟，自从温云墨来了以后，我才算明白，那场婚事不是来得太晚，而是你压根就不愿给了。如今那些诺言对我来说，不过是一张永远没法兑现的虚化婚书。你怎么能这样猜度我？楚彦舟，既然你不肯，那咱们就退婚吧。你发什么疯？不就是一根木签子，值得你把退婚这种话都挂在嘴上？楚彦舟，原来到了这会儿，你还以为我真正在意的只是一根木头刻的姻缘签。志伟，你这是要干嘛？你向来最珍惜这只镯子。楚大人，请记好了，这个月26是我的大喜之日。志伟，你平日里再怎么耍性子，再怎么胡闹，我都能顺着你，不与你计较。可终身大事，由不得你这样乱来。我说过了，我不会在这么匆忙的情形下成婚，你趁早打消这个念头。志伟，你听话一点。这段日子是我疏忽了你，往后我会多抽些空来夏府陪你，好不好？你现在讲这种话，不觉得心里堵得难受吗？我这几天在户部忙得团团转，各处关系都得应付，我确实是脱不开身。脱不开身，温云墨老是待在你身边，不是凑巧遇上，就是他求着你带他去见见世面。云墨他刚到京城，无依无靠。志伟，你从前最懂分寸，怎么如今变得这么不讲理？听话，别闹了。我没闹，楚彦舟，我比什么时候都清醒。往后你也不必专门找空来看我了。你这又是在使什么性子？我要忙着张罗婚事，夏家上上下下都得忙活起来，没工夫见你。张罗婚事，你除了拿这事儿来要挟我，还会干什么？我说了，眼下还不是成婚的时候。楚彦舟，给我听好了，这个月26是我的婚期。你停车！志威，你现在心情太不平稳了，
既然你坚持要这样闹，那就下车，自己走回去冷静冷静吧。走。楚彦舟，几个时辰的路程，你居然真让我一个人走回去！快来人呐！小姐昏倒了！小姐是烧得这么重，我得赶快去知会楚大人一声，让他来瞧瞧小姐。楚大人他不肯过来，他还讲小姐就算是真病了也是在吃苦肉计，说这套宝戏对他不管冷，还是好冷。谢天谢地，熬了整整3日，小姐您可算退烧了。3天过去了，离26只剩10天。去，把库房那口沉木大箱子搬出来。小姐，您才刚好，这要做什么？楚大人送的那些情谊，夏家没处放了。相识10多年，这大半箱的物件攒了10年，可这最后2年的东西，竟然连箱底都填不满。楚大人从前多用心啊，这些年怎么就成了这样？因为他的心思早就没刻在我这儿了。叫人抬着送到楚府去。是。那个位置，从前归我。尝尝这个，这是你最喜欢吃的。燕州，你对温姑娘这么细心周到，我看既然喜欢，干脆把她和夏之薇一块娶了算了。就是说啊，你连姻缘签都亲手给了温云墨，这不是郎有情妾有意还能是什么？好了好了，温云墨脸皮薄，你们少在这瞎说。这2年，但凡有人提起我们的婚事，他哪回不是冷着脸说自己还没功成名就？楚大人还说现在娶您是对您不负责，奴婢当初还觉得他情深意重。他只是不想对我负责。若是换成温云墨，怕是恨不得立马就点头。对了，燕州，你还有半个月就要跟夏大小姐成亲了，怎么今天还有空出来跟咱们喝茶？什么半个月成亲？你从哪儿听来的胡话？你不知道？这是我今早出门刚收到的，夏府派人送来的，上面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本月26夏家大小姐大婚，简直是胡闹！燕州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这婚事你难道真的一点都不知情吗？不过说真的，你们夏楚2家定亲都5年了，整个京都盯着呢，这时候办了也算是顺理成章。是啊，燕州，夏大小姐对你的那份心，这些年大家可都看在眼里。你一直这么拖着不肯松口定日子，到底是不想娶她，还是……夏之薇想闹就让她闹就好了。哼，26日那天，我绝对不会踏进夏府半步。燕州，那天你要是不到场，夏府和你的脸面丢一次大脸，他自然就晓得什么事能任性，什么事不该由着性子胡来。已经7天了，整整7天，我没去夏府，也没派人去问候。若是换作从前，他不出3天，就会带着亲手做的点心来求和。夏之薇，你这次倒是挺沉得住气。燕州，你还在这儿批公文呢？你那位未来夫人在绣房试穿婚服，不知道迷住了京都多少年轻公子的眼。你这个正主反倒不去看看？什么试穿婚服？那可是最好的绣娘，听说是夏家花了大价钱，让他们赶了10天功夫才做出来的。我还以为是你为了讨夏大小姐欢心，特意给她准备的惊喜呢。之薇，他竟然真的在筹备婚礼，还闹得满城风雨。他是想借着舆论逼我就范吗？简直不可理喻！楚兄，你看夏大小姐为了嫁给你，心诚到这份上，赶紧回去准备迎亲吧。那就让他继续等着好了。燕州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楚燕州要娶谁，什么时候娶，绝不能是被这样逼出来的。燕州，吉时都快到了，你怎么还没换上吉服？行了，
气也生了，威风也耍够了。夏之薇那么爱你，只要你现在肯去，她准能把前天的委屈全忘掉，高高兴兴跟你走。你赶紧换衣裳，哥几个连迎亲的红绸都给你备好了。哼，是吗？既然你们都替他求情，那我就走这一套。楚兄，坏了，出大事了！楚兄，今天不是你跟夏小姐的大喜日子吗？这不是废话吗？那为什么中永侯府的接亲队伍已经进了夏府街？我亲眼瞧见魏昭恒穿着大红喜服，带着花轿往夏府迎亲去了。你说谁？谁去夏府迎亲了？那中永侯府的接亲队伍浩浩荡荡，排了好几条街。我起初还纳闷，以为是两家婚事撞在了同一天，谁成想那魏世子的花轿一拐弯，直奔夏府大门就去了。魏昭恒，那位常年驻守边疆、杀伐果断的魏世子，他跟夏家有什么交情？别管什么交情了，我过来的时候，夏家的大门开的那叫一个顺当，直接把迎亲的人接进去了。楚兄，你还有心思愣着？快去夏家瞧瞧情况啊！你老实跟我说，夏之薇给了你多少银子？什么？你是不是被夏之薇收买了，专门跑回来编这种瞎话来唬我？楚兄，我这会儿哪有心思跟你开玩笑？街坊邻居都传疯了。你们还真当他转性了？这种上不了台面的把戏，也就骗骗你们这些不知底线的人。燕州，魏家的聘礼可是实打实的抬进去了。哼，那是在做戏。整个京都谁不知道？夏之薇爱我爱的连脸面都不要了。他以前连缝补衣裳都不会，可因为我随口说了一句，他就偷偷苦学了3个月。你们没见过他那双手，当初为了那个破荷包，在我面前还得藏着掖着，怕我不肯收。就这样一个女人，她舍得嫁给别人。可今时不同往日，你们闹了这么久，有什么不一样？他夏之薇对我永远有用不完的耐心和喜欢。城西那家铺子的点心我想吃，他就算是大小姐出身，也能隔3差5去排上1、2个时辰的队。还有那幅前朝大家的真迹，我不过提了个名头，他就花1个月时间跑下江南，只为买回来哄我开心。你们说她能嫁给谁？除了我，这世上还有谁能让她做到这个份上？那魏世子的花轿已经到门口了，这可是关乎2家声誉的大事，没人敢这么演戏啊！他这是在跟我拼命呢，为了逼我后悔，为了逼我今天去求他，他居然连中永侯府的名头都敢拿来用！楚兄，你疯了吗？中永侯府是什么门第？魏世子是什么人？这种掉脑袋的事，夏家怎么可能拿来开玩笑？你懂什么？哼，只有我最了解夏之薇。他为了留住我，什么疯事干不出来？可那魏家的迎亲队伍就摆在夏府大门口，全京城的人都看着呢。燕州，要是再不去，夏之薇可真就要踩着红地毯上别人的花轿了。好，既然他夏之薇铁了心要把这场闹剧演到底，那我就如他所愿，今天我便亲自去接他过门。可你这什么都没准备，连件像样的喜服都没换，怪得了谁？哼，要怪就怪他自己太能闹，非要折腾这些弯弯绕绕。哎，燕州，这个可不是你摘下来扔给我的那一只，那个不好，配不上夏府大小姐的身份。本来是想着等你哭着来向我认错时，我再赏给你的。哼，之薇，只要我一出现，你这出戏也就唱不下去了。疯了，夏之薇，你真是疯了！这种排场得花多少银子？这出戏你是演给谁看的？那不是楚大人吗？他怎么这副模样跑来了？哼，楚家连个迎亲的轿子都没见着，这正主怕是跑来看热闹的吧？中永侯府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夏之薇，为了逼我低头，你居然连侯府的标志都敢私造，你这是要让夏家满门抄斩吗？夏之薇，够了！
这场戏到此为止，我来娶你了，你出来！走开！今日世子大婚，下府重地，无铁者不得入内。哼，无铁？你们瞧瞧我是谁？我是楚彦州，你们家小姐夏之薇苦等了5年的男人。你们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拦我？知不知道，夏之薇费尽心思演这出戏，就是为了让我进去。楚大人，今日是夏家大喜的日子，请您自重，别冲撞了贵客。楚公子，今日夏府大婚，你在人家门前大吵大闹，未免太没礼数。长乐郡主，你是知薇的闺中密友，你应该最清楚，她心里真正想嫁的人是谁。哦，楚大人倒是说说看，知薇想嫁给谁？知薇性子烈，闹出这么多动静，不就是为了逼我低头吗？既然她想让我来，那我今天就依了她。她等这一天等了5年，今天最想见到的人自然也是我。郡主，我是来娶她的。楚彦州，你也配？你当真以为知薇离了你就活不成了？你当真以为这天底下的男人都死光了？郡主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楚公子，你真当知薇嫁不出去，非得吊死在你这一棵歪脖子树上吗？知薇的爹娘早在2年前就替她选好了京中的才俊，为了守住跟你的婚约，知薇在祠堂里跪了3天3夜。她跟父母争执的脸红脖子粗的时候，你在哪儿？你在陪你的温姑娘到处偶遇。我不知道这些，他从来没有提过。他不提，是因为他对你还抱着一丝微弱的希望。春日宴那天，是他给你的最后一次机会。你以为那支姻缘签真的是巧合吗？不，我不想这样的。可你楚彦州做了什么？你在满京城的贵女面前，把那支代表她最后尊严的签，亲手塞到了温云墨手里。我只是觉得一支签而已，我以为他不会在乎。那是他的命，你亲手断送了你们之间整整7年的情分，是你亲手把他推到了魏世子怀里。楚彦州，今日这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。不，这不可能，你是骗我的，你们都在骗我。夏之薇那么爱我，她怎么可能真的嫁给别人？我不信。之薇，夏之薇，你出来！我答应你了，我今天就娶你回家。退后！冲撞世子妃，死罪！什么世子妃？她是我的未婚妻。是知薇，真的是知薇。那只手本该是握在我手中的。知薇，夏知薇，楚兄，你冷静些，你看看这是什么场合？滚开！别拦着我！楚彦州，你清醒一点，里面那个是魏昭恒，中永侯府不是我们这种人能得罪得起的。你这是要拉着全家去陪葬吗？魏昭恒，你放开他！谁允许你碰他的？放开我！我要接知薇回家，她是我的，她生生世世只能是我楚彦州的人。成亲的人本该是我。知薇，你回头看看我，我错了，知薇，我不跟你闹了，咱们回家好不好？楚大人这是做什么？放开我！这是我和他之间的事。楚大人怕是病糊涂了。今日夏府门前只有本将的世子妃。知薇，知薇，你告诉他们，你是被迫的，对不对？楚大人，请自重。你我虽相识10多年，有过婚约，但那都是过去的事。今日我已正式拜堂成亲，你再这么直呼我的闺名，恐怕不合适。什么不合适？我们有5年的婚约，我是你的未婚夫。此后
楚大人若是在街头偶遇，还请唤我一声夏姑娘，或者你也可以唤我一声魏夫人。夏姑娘，魏夫人，你叫我楚大人，你竟然对我生分到了如此地步！这杯喜酒，你若是想喝，就请自便；若是想闹，志威，你别这样对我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在那日跟你赌气，不该让你一个人走，我以后再也不会了，我会对你好的，一辈子都对你好，咱们重新来过好不好？不用了，我和楚大人此后便没了任何瓜葛。我们定亲5年，相识10多年，我们说好要成亲的，你说过要陪我白头偕老。楚大人，你清醒一点。关于成亲，关于白头偕老，过去我确实曾想过，但那也只是过去。现在的我，只想离你越远越好。从你春日宴那日当众拒绝我，把姻缘签给温云墨的那一刻起，你我之间就再也没有半分关系了。志伟，说起来，我甚至要感谢你，谢那场高烧，谢你让我彻底看清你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不是这样的，不该是这样。志伟，你从前不是也爱故意说自己哪儿不舒服，引着我去夏府瞧你吗？我真以为你是在赌气。在你眼里，我夏之薇除了用这些上不得台面的手段吸引你，就没别的事可做了吗？他配不上你。楚彦舟，你这种自以为是的深情，真的让我觉得恶心至极。夫君，时辰不早了，咱们快走吧。莫要为了不相干的人误了吉时。不准走！我不准你跟他走！夏之薇，你给我回来！拦住他，别让他污了夫人的裙摆。放开我，让我过去！放手！本官是户部主事，即便无天也是来贺喜的，凭什么不让进？哼，楚大人，世子爷说了，今日侯府大婚，恩泽全城，哪怕是路边的老乞丐，只要说句百年好合，都能进去喝杯喜酒。谢谢大人。唯独楚大人您，夫人交代了，您不得入内。夫人，夏之薇当真这么说？楚大人，人家那是魏夫人，您就别在这出洋相了，快走吧。求你带封信给给世子妃，就说楚彦舟在外面等他，只要一面，我只要见他一面就好。滚远点！世子爷和夫人正新婚燕尔，夫人说了，往后再听见这个名字，也直接乱棍打死，莫要惊了他的清静。之薇，你出来，你见见我！你是不是被魏昭恒逼的？你不可能这么快就忘了我。夫人，外头有个疯子挡路，惊着你了吗？不过是个不相干的人，夫君何必在意？赶走便是。不过是个不相干的人。夏大小姐，哎，这镯子不是前个才送你的吗？怎么今早又让人抬回我府上了？非得逼着我亲自走这一趟。我那是觉得这首饰沾了灰，得让楚大人拿回去洗洗心。看在楚大人百忙之中还知道主动来找我的份上，这次我就不和你计较了。那咱们和好吧。这灯，夏之薇，你这算什么？你既然这么珍重这些垃圾，为什么不等我了？原来你护着的不是灯，是你那颗被我踩碎了的真心。开门！我要见夏伯父，我有订婚书在此，名分未断。
你们凭什么拦我？楚大人，请回吧。我家老爷说了，今日不见客。你睁大眼看清楚，这是婚书，当年夏伯亲手写下的婚书。她嫁给魏昭恒是不合规法的。我要见她，我要带她走。她是我的未婚妻，永远都是。楚大人，老爷让奴才转告您一句话：有些事过去了就是过去了，做人总得往前看。往前看，夏伯父，你教我怎么往前看？若前面没有了夏之薇，那这余生，我宁愿永远活在过去。滚开！楚公子，您这又是何必？夏小姐已经成了世子妃，全京城都看着呢，您何必还如此执着？成婚了。楚公子，人死心了就不会回头的。她夏之薇能这么快嫁给别人，可见对你的情分也没多少。你看看身边的人，我知楚公子之前是对我有意的，我也一样。夏小姐那是贪图富贵，始乱终弃，可我不一样，只要你肯娶我，我定会一辈子对你死心塌地，哪怕是做小，我也绝不会像他那般刚退婚就迫不及待的另攀高枝。哼，你拿自己跟他比，温允木，你也配和他相提并论？楚公子，你做什么？哼，这簪子我能给你，也能毁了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在这里编排他的不是？簪子是错的，钱也是错的。楚公子，楚彦州，你去哪儿？知薇，等我来娶你。上上签，这一只是上上签，又是上上签。知薇，你看，神佛说我们是天作之合。当初那只给了温云墨，我就还你100只，1000只。知薇，楚大人，你这又是何苦？知薇，你看，那日春日宴，我弄丢了你的姻缘签。昨夜我跪在神佛面前求了一整晚，你看，这些全是我为你求来的，每一只都是我亲手摇出来的。知薇，你看清楚，这些每一只都是上上签，神佛都说我们是天作之合，咱们不闹了行吗？我带你回家。当初我求都求不到的东西，如今就算你跪到腿断了求回来，这些我也早就不稀罕了。楚大人，那日大婚之礼，我的话应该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已经成亲了，现在的我是钟永侯世子妃，你我之间以前没关系，以后更不会再有任何关系。怎么会没有关系？我们订过婚，全京城都知道你爱我。那婚书还在我怀里，你怎么能说没关系？那是以前。知薇，我知道之前是我做的不好，惹你生气了。你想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，我以后什么都听你的。你别不理我好不好？只要是你想要的，我都给你好不好？哪怕你要天上的星星，我也去给你摘。对了，温云墨，你不是不喜欢温云墨吗？我已经动用关系，找了借口把他父亲调离京城，发配到边远之地去了。知薇，从今往后，这京城里再也不会有这个人出现在我们面前，你再也不会看见他了。楚大人为了挽回我，竟然能对自己曾经细心呵护的柔弱女子如此狠心。只要能让你消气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知薇，跟我回家吧。你以为我厌恶的是温云墨吗？我厌恶的是那个自私冷血、从不把我真心当回事的你自己。知薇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这样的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春日宴那日，我确实曾想过，我要让你失去我，让你余生都活在痛苦和后悔里，让你也尝尝被弃如敝弩的滋味。可真到了这一天，我发现我心里竟然一点波澜都没有。知薇，你在说什么？你是不是在怪我做的还不够绝？
我还可以做的更多。但我不需要了。楚大人，我已经嫁人了。我的夫君待我极好，我现在的日子过得平静且舒心。往后你如何，是功成名就还是潦倒余生，都与我夏之薇无关。我最后说一遍，请你不要再来打扰我。之薇，你别走！你别生气，你听我说，我今日来找你，绝不是来逼你的，我只是为你担心啊。放手！别脏了我的衣服。中永侯府看着显赫，可绝非你的好归宿。你只看到现在的繁华，却不知这京城早已暗流涌动，边疆已经开始动乱，战火随时会起。魏昭恒是中永侯世子，是朝廷最倚重的将领，他不日便要领兵出征。战场之上生死难料，刀剑无眼，万一他有个三长两短，你年纪轻轻就要守了活寡。闭嘴！你楚彦周，你这种只会背后诅咒他人的小人行径，真是让人作呕。我夫君骁勇善战，那是为国御敌的英雄。吉人自有天相，定会平平安安，长命百岁。你叫他夫君？你竟然真的叫他夫君？夫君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刚到。楚大人，本将大婚那日，你曾带人来百般阻挠，我并未深究，那是看在同僚一场的份上。但你若是管不住自己的舌头，再对我夫人说出半句逾矩之言，你和整个楚家定不会有好下场。你做什么？夫君，方才是楚彦周自己找上门来的，我刚才也只是想和他把话彻底说清楚，真的没别的。夫人当真觉得我骁勇善战？骁勇善战，我怎么偏偏选了这几个字？这位，往后余生，我定不负你。想到他那晚埋头苦干不知疲倦的样子，就……哎呀，我怎么能在想这些？有个问题，我已经在心里藏了许久。夫人请讲。京中名门贵女无数，而我当时刚被楚家退婚，深陷流言蜚语之中。你身为中永侯世子，为什么会答应娶我？彦周，这花灯是我特意挑的，你瞧上面的梅花，像不像你书房里那株？不错，不错，咱们快走吧，人太多了。那姑娘是谁家的？回世子，那是夏大将军家的千金，夏之薇姑娘。倒是颗明珠，可惜投错了暗处。那日长安街，我在马背上惊鸿一瞥，正好撞见一位姑娘在灯影下，只那一瞥就被迷了眼。自此往后，塞外的风沙再大，也没能吹散那道影子。中秋，那是半年前的事情，你当时在哪儿？为何我从未察觉？那日我是在……魏昭恒，你别只笑，倒是把话说清楚啊！昨晚休息的可还好？府里住的可还习惯？这府里的人都待我极好。抱歉，半月前我才刚许你安稳，可边疆动乱，圣旨已下，3日后我便要领兵出征，此去边境，归期难料。若我身有不测，你在这侯府，无人敢亏待你。我已留下书信，保你一生安稳无虞。魏昭恒，我想陪你一起去边境。你说什么？我自小就在这四方的京都长大，看腻了红墙绿瓦。边境虽然辽阔，我却从未见过，所以想去看看不一样的风景。可是知薇，边境苦寒，风沙大的能刮伤人的脸，战事起时连个安稳觉都睡不了，吃不好穿不暖，很难熬的。魏昭恒，我不怕。知薇，你当真想好了？边境那是吃沙子的地方，是刀口舔血的修罗场，你当真受得了吗？京城是你自小长大的地方，这里有你的家人朋友，为了魏昭恒去那样的地方，当真舍得吗？我不是为了魏昭恒，是为了我自己。所有人都懂我，支持我，只有你从来都觉得我该困在这四方城里，做你眼里那个听话的夏之薇。
不是的，知薇，我不用解释。我发高烧快死的时候，你说我是装病博同情，我求你生辰前娶我，你说我不懂事耽误你仕途。我被温云墨当众羞辱的时候，你连句公道话都不肯说。可魏昭恒不一样，他会在我被人欺负的时候，第一个站出来护着我。他会把我的话放在心上，会尊重我的选择，会告诉我，女子不必困于深宅，也能活得顶天立地。所以你从来就没有爱过我？从前你说的都是假的吗？爱过，但那是以前的夏之薇，不是我了。现在的我只想为自己活一次。楚大人，知薇已经说得很清楚，从今往后，她是我的妻子，是我魏昭恒要用一生守护的人。你若再敢纠缠不休，休怪我刀下无情。你给不了她的安稳与尊重，我能。你舍不得让她受的苦，我更舍不得。出发。这小丫头长得越来越像你了，将来这门槛怕是要被求亲的给踏破了。你这当爹的，女儿才多大就想得那么远，真是不害臊。怎么能不想？我的女儿自然要千挑万选。将军夫人，京中800里加急，前户部侍郎楚彦州因构陷同僚、贪墨酷淫数罪并罚，被陛下革去所有官职，贬为戍边小吏，3日内便会抵达我军大营。念乖。传令下去，不必特殊关照，退下吧。是。别放在心上，有我在，他翻不起任何风浪，更别想打扰你们母女半分。我知道，他于我而言早就只是个陌生人了。小姐将军，我刚才在外面都听见了，那个楚彦州怎么阴魂不散啊？还贬到边境来了，分明是故意里来搅和咱们的日子。搅和？他还没那个本事。站住！知薇，知薇，你在哪儿？我知道你在这里，你出来见我一面。知薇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京都的一切都是我鬼迷心窍，我心里从来只有你，从来没有变过。楚大人，你错没错与我无关，我早已嫁为人妻人母，你我之间早就一刀两断。你现在后悔，不是因为爱我，是因为你失去了我，不甘心罢了。楚彦州，本将说过，再敢骚扰我夫人，定不轻饶。魏昭恒，你不过是趁虚而入，知薇原本是我的，他爱了我10几年，你凭什么拥有他？你不过是他弃如敝履的过去，他现在是我的妻，滚出家属营！再敢来一步，本将军罚处置。让你见笑了。傻瓜，我护你是应该的，不必为这种人烦心。小姐不好了，温云墨跟着楚彦州来边境了，就在营门口撒泼打滚，说楚大人负了他，非要见您不可。把他带进来。夏姑娘，求您救救我，求您让楚彦州回心转意。我与楚彦州早已毫无瓜葛，你们的事与我无关。我知道你恨我，可我也是身不由己啊！楚彦州接近我根本不是因为喜欢我，他是为了我父亲手里那份户部旧账，那账册里记着他当年构陷同僚、贪墨几10万两库银的证据。所以呢？他拿我父亲威胁我，说不交出账交就让我们江家满门抄斩。我没办法再假意跟他好，我不该帮着他骗你，我知道错了，求你原谅我这一次。还有呢？他被贬到边境，根本不是真心悔过，他是想利用你对他的旧情，在战场上弄虚作假立军功，好重回京都啊！楚彦州想利用我，也要看我给不给他这个机会。至于你是什么好人吗？当年你站在他身边，笑着嘲讽我恨嫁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夏姑娘，我都跟你说实话了，你怎么还不帮我？楚彦州他就是个疯子，他会毁了你的。楚彦州想毁我，还不够格。来人，送温姑娘出去，告诉她，再敢擅闯将军府，按军法处置。
是。夏之薇，你别太得意！你以为魏昭成真的护你一辈子吗？总有你后悔的那天。小姐，您吩咐。芍药，去告诉将军，楚燕州那边盯紧点儿。他这个人为了达到目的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是，小姐放心，我这就去告诉将军。夫君，今日练兵辛苦了。怎么还不睡？是不是温云墨的事让你烦心了？温云墨今日同我说，构陷同僚，贪墨银钱，还想在边境弄虚作假立军功，楚燕州真是胆大包天。夫君，我不想再被他们打扰，也不想让他们影响军营的安稳。放心，将军急报，北敌3万铁骑突袭我军防线，已攻破前哨3座营寨，前锋距主营不足30里。传我命令，全军集合，随我出征。等我回来。我和安安等你凯旋。魏昭恒，只要你死了，职位就是我的了。等我立下军功，重回京都，一定风风光光把他娶回来。拿下！走走走！我没有，我是被冤枉的，是魏昭恒陷害我，你们放开我！陷害你？你射出的信号箭还在北敌阵营插着，你与北敌将领暗中传递消息的书信也在我们手中，铁证如山，你还敢狡辩？小姐，楚燕州这个渣男终于得到报应了，通敌叛国，必死无疑，真是大快人心。善恶终有报，天道好轮回。他今日的下场，都是他自己一手造成的。楚燕州通敌叛国，泄露军情，按大齐军法斩立决，曝13日，以儆效尤。是。夏之薇，你出来，你不能见死不救。之薇，救我！救我！我们之间从来没有什么情分，只有我一厢情愿的付出，和你理所当然的践踏。不是的，之薇，我是爱你的，我只是一时糊涂走错了路。你接近温云墨是为了他父亲手里的账册，回头找我是为了借魏昭恒的权势翻身，如今求我，不过是想拿我最后一点旧情换你一条狗活的命。我没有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之薇，看在我们曾经的情分上，饶我这一次。我若救你，便是对这37缕忠魂的背叛。我夏之薇从不是菩萨心肠。我输了，我终究还是输了。我不该负你，不该贪得权势，之薇，我真的后悔了。你只是后悔算错了棋局。若你今日靠着通敌得了富贵，只会庆幸当初没有选我。你的后悔一文不值。亲兵何在？拖下去，即刻行刑。是。夏之薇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我平生不做亏心事，何惧鬼神？你我永世不复相见。夏之薇，你好狠的心！启禀将军夫人，楚燕州已伏法，尸首已拖至营外曝尸。政策，证据，我没有错，楚燕州是骗子，他骗了我。你听我说，楚燕州是骗子，他骗了我没有错，你要相信我。呸！疯子，离我远点！捷报，大捷！北敌已降。陛下下旨，加封将军为镇北侯，准许班师回朝。诸位，我们回家了。恭送镇北侯，恭送侯夫人，祝侯爷夫人一路平安。之薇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娘好想你啊！丫头，瘦了，在边疆受苦了。爹，我没受苦，昭嬛把我和安安照顾得很好。岳父岳母，小婿给二老请安。
这就是安安吧？长得真像知薇小的时候，粉雕玉琢的真好看。知薇，你可算回来了，我天天盼着你，都快把我想死了。好了好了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我也想你。看你气色这么好，婚后过得很幸福吧？只是没有你陪着，总觉得少了点什么。现在我回来了，以后有的是时间陪你。我就知道知薇最好了。你不知道，这2年我给你攒了多少好东西。城南那家新开的胭脂铺，我把最好的色号都给你留着，还有苏绣坊新出的海棠纹样襦裙，我一口气做了3件。你最爱吃的那家桂花糕，我让掌柜的每天都做1笼备着。你呀，天哪，安安长得也太好看了，跟个瓷娃娃似的。知薇，我能不能当她的干娘啊？我早就给她准备好了长命锁，还有小镯子、小银锁，我攒了满满1箱子。好，那以后安安就拜托你这个干娘多费心了。我们安安啊，有你这个干娘疼着，以后福气大着呢。太好了，我终于有干女儿了。都别站在门口说话了，饭菜早就备好了，都是知薇爱吃的，再不吃就凉了。走吧，我们回家吃饭。知薇，我跟你说，京都最近可热闹了。娘亲，你可算出来啦！慢点跑，别摔着了。怎么吃的满脸都是，跟个小花猫似的。娘亲吃，这是爹爹刚才在山下买的，可甜啦！我特意给娘亲留了最大的1颗。该还的愿都还了。都说清楚了。坐稳了，别摔下来。爹爹好高呀，我摸到云啦！娘亲，你看那个龙灯，好大好威风，它会喷火呢。是啊，真好看。慢点晃，别摔着了。知薇，生辰快乐。今天是我的生辰，我都忘了。娘亲，生日快乐！娘亲，生辰快乐！这是我跟着张妈妈学了半个月才绣好的荷包，里面装了我去寺里求的平安符，保佑娘亲平平安安，永远不生病。谢谢安安，这是娘亲收到过最好的礼物，娘亲很喜欢，非常喜欢。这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，以后你的每一个生辰我都陪你过，再也不会让你一个人。愿你岁岁平安，年年喜乐。好。我希望娘亲永远漂亮，爹爹永远威武，我们一家人永远在一起。前半生颠沛流离，看尽人心险恶；后半生有幸得一良人，护我周全，子女绕膝。将军，该回府了。去查一下夏之薇和楚彦周的婚事。将军，您怎么突然关心起夏家小姐的婚事了？照做就是。你说什么？你要娶夏尚书的女儿？是，我要娶夏之薇为妻。胡闹！整日和温云墨楚彦周定亲5年，全京都谁不知道？他们的婚事怕是成不了了。楚彦周心里根本没有知薇，全京都都知道，只有知薇还被蒙在鼓里。知薇跟着他不会幸福的。爹，我心悦他，想娶她护她一辈子，再也不让她受半点委屈。你可想好了，婚姻大事非同儿戏，娶了她就要对她负责到底，一辈子不能辜负她。我想好了，此生非她不娶。若违此事，天诛地灭。唉，罢了罢了，女大不中留，儿大不由爹。希望你日后不要后悔今天的决定。不是让你在帐里待着吗？怎么出来了？万一着凉了怎么办？万一摔着了怎么办？
我想你了，想第一个看到你平安回来。你呀，总是让我放心不下。这小家伙有没有闹你？乖得很，知道爹爹在打仗保家卫国，从不折腾我，每天都安安静静的等着爹爹回来。恭喜将军，夫人生了个千金，母女平安。将军您抱抱小姐吧，长得可俊了，跟夫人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不，我不行，他好小啊，我怕把他碰坏了。傻样，你是他爹爹，抱抱他吧。娘亲，这个好苦。傻孩子，莲子心是苦的，要剥掉才能吃。你看，这样就甜了。真的？爹爹也吃安安剥的。谢谢安安，真甜。哎，爹爹，我想听你讲打仗的故事。换一个吧，爹爹给你讲嫦娥奔月的故事好不好？好吧。哇，爹爹，我也要学枪法。安安乖，学武很苦的，会摔疼，还会磨破手。你跟着娘亲学绣花弹琴就好。我要保护娘亲，保护爹爹，还要保护军营里的叔叔们。小郡主真是有将军的风范，虎父无犬女，将来肯定也是个女将军。学武要每天早起扎马步，天不亮就要起床，不能偷懒，不能哭鼻子。你能做到吗？我能，我绝对不哭鼻子。要是我偷懒，爹爹就打我手心。你答应他吧，这孩子性子随你，犟得很。学点武艺防身也好，省得以后被人欺负。好吧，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要是吃不了苦，可不许哭着喊着要放弃。我一定不会放弃的，我以后要当大将军。以前我总觉得这一生注定要埋骨黄沙，守着这万里江山，孑然一身。幸好遇见了你，幸好我也遇见了你。